战争游戏一直是游戏史中经久不衰的制作题材，不管是冷兵器时代的战争游戏《骑马与砍杀》《全面战争》，还是现代战争的《战地》《使命召唤》系列，都是不可多得的经典之作。因为每一个男生心中必定会有一些关于战争的幻想，幻想自己也身在战场，身披重甲，率百战之师收复河山，开拓疆域。但鲜少有公司制作关于反战题材的游戏，我所能知道的经典之作好像只有《勇敢的心》《世界大战》和我今天要讲的游戏《这是我的战争》。当然可能是我孤陋寡闻了，如果各位还知道什么关于反战题材的经典作品，还请在弹幕中推荐给我。反战题材游戏区别于战争题材游戏，是因为它会将真实战争的黑暗面毫无保留地展现给你，让你在游戏中体验到战争的残酷和丑恶。就像《这是我的战争》，游戏在一开始运用了海明威的一句话，在现代战争中，你只能像家畜一样毫无意义地死去。我在大一的时候曾在某平台直播过这款游戏，将这款游戏反反复复地通关过无数回。当时的我真的只是在玩游戏而已，觉得这款游戏毫无难度可言，现在想来真是可笑。这款游戏确实没有难易度的选择，因为真正的难易度是我们玩家自己心中的道德约束。这是我的战争是一款由波兰的游戏开发商制作的 2D 横版战争游戏，游戏的灵感来源于萨拉热窝围城战役。这里稍微提一句，萨拉热窝围城战役是现代战争史上最长的围城战役，其时间长度比我们在历史书上学的斯大林格勒战役还要多3倍之久，5000余名平民在战役中丧生。游戏中会将玩家选择的角色困在一座被敌军围攻的孤城内，玩家要在其中做决定，而每一个决定都至关生死。近几年，这是我的战争出了很多剧情模式的 DLC， 每一个 DLC 都是一部可歌可泣的战争史诗，有机会的话希望可以一一讲给大家。这次就以游戏本体的生存模式来做一介绍。游戏开始会将几个随机的角色放入一所破旧不堪的楼内，在这里我随机到了一名出演各大综艺节目的明星厨师，一名长跑运动员与一名消防员。他们没有携带任何生存物资，所以白天需要轮流分工打造一个暂时的家，派人去铲除碎石，派人修补漏风的墙壁，派人制作家具。但是在家里的物资还是太少了，想要活下去必备的水和食物都很紧缺，想要获得物资就必须在晚上出门去周边地区获取。这就是游戏的另一种玩法，游戏分为白天和黑夜，白天可以在家中进行制作与休息，晚上必须派人出去获取生存材料。而游戏作者想要表明战争的残酷，也大都在夜晚体现。例如第一天夜晚，我派出了背包容量最大的马克去到了没有人的废弃小屋，屋内有很多探索点，比如信件或者合照，通过这些你可以脑补出在这个地方曾经发生了什么。废弃小屋的信中写道，第一天他们抢劫了我们，两天后他们杀害了我的女儿，我把他们全都打死了，但我再也不想碰枪了。如果你看到了这封信，千万别白费力气来找我了。显然信件的主人在妻子儿女纷纷被害后也已离世了。到了第二天，在我们将收音机制作出来时，我们就已经可以获得宠爱的信息了，但是收音机的信息中无不透露着绝望，众人只能希望有一天可以从这里得到好消息。第二天的晚上，我来到了别墅废墟，一对夫妻在这里相依为命，他们有很多物资，但很显然他们已经被偷怕了，一点响声他们都会冲出来确认。因为还没有到绝境，在这里我只在别墅外拿了一些木材和零件。到了第三天，门口出现了商人，在这里钱是没有用的，都是以物换物，但你会发现一颗货真价实的钻石甚至换不了一个肉罐头。第四天，我来到了被炮击的学校，这里已经成了断壁残垣。我在学校的地下室碰到了一些流浪者，他们已经没有力气反抗了，只是静静地躺在那里等着死神的降临。也就是在这里，我碰到了一对老翁，我的朋友布鲁诺受了轻伤，我必须要拿绷带回去治他，但当我取走绷带后，他们拼命反抗，我狂点逃离键，但是我操控的马克却跟疯了一样，拿出工兵铲将他们全部杀掉了。这是我第一次杀人，我杀了一对手无寸铁的老翁夫妇。游戏的道德审判在这里显露无遗，为了救我的朋友而伤害别人，值得吗？第五天，游戏提示我们在第四天傍晚被袭击了，因为我们手无寸铁，他们抢走了食物与水，这也让你懂得了在这里你不伤害别人也有别人会伤害你。第五天傍晚，我来到了超市，这里有3名持枪的军人，他们在超市中尽情地搜刮着食物，我没有进去就回了家。但是这里是有剧情的，我在玩完之后用另一个角色去体验了一下，一名妇女正在搜寻食物，士兵很显然对她有着强烈的兴趣，想要强暴她，士兵用枪托将女生打晕。看着这一切发生的我冲了出去，想要与士兵肉搏，但真枪实弹的她对我没有一丝心软，她枪杀我比杀鸡还简单。第五天晚上，我来到了一栋公寓楼，楼里住着一对老夫妇和他们的儿子，儿子手中有枪，每天晚上在周边巡逻，抵御前来偷盗的人们。楼里的物资多到令人发指，几年前我直播时经常用这个地方作为补给站，
但这一次我看到了颤颤巍巍行动着的老人，我没有下手，跑向了出口。毕竟还没有到绝境，不是吗？第六天晚上，我来到了妓院，这里已经被士兵们掌控了，楼上还住着几名没有逃出去的女人，很显然他们已经成为了士兵的泄愤工具。第七天晚上，我来到了仓库，这里的人看到我直接开枪，不给我任何接近的机会。第八天早上回来之后，又收到了消息，昨天傍晚又来了袭击者，他们抢走了我们所有的食物、烟草和水。也就是在这时，我的心态发生了变化，我不再制作生存工具了，我用零部件制作了几柄水果刀。今天晚上如果找不到食物的话，大家就都要饿肚子，所以这天晚上我没有带铲子与撬棍，我只带了一把水果刀，来到了建筑工地。建筑工地有许多持枪的人，从他们的对话中听出来他们在内讧，两个人窃窃私语，想要杀掉另外一个人。这一次我想要杀掉他们获得食物，我从后路摸了上去，就在我准备进门之时，一个人冲了出来，大喊着是士兵，快跑。我还来不及反应，他就被射杀在了地上。我也终于明白了，他们根本不是同伙，就是士兵们想要杀掉这里所有的平民。我的水果刀根本无法与步枪抗衡，我身中数弹，拖着最后的一点气回到了家里。我受了致命伤，如果没有药品的话，我必死无疑。厨师与长跑选手的心情一下低落了下来，原本每天都是由经验丰富的马克出门探险，这事儿一出，几人根本看不到活着的希望了。他们想要救活马克，第九天晚上我派出了长跑选手去到了城市医院，因为医院肯定有药品。这一次我带了一把枪，但是我计算失误了，城市医院有一名护士可以治疗他的伤势，他不需要任何东西，如果我派马克去，他的伤就一定有救。在这里我看到了许多奄奄一息的病人，所有的病人都被那位护士照看着。在这里我根本没有办法下手去偷任何人的东西，也就是在这里我看到了一份伤亡报告，每一个数字都是人命。第十天，马克奄奄一息，他已经无法行走了，如果今天晚上找不到药品，马克绝对看不到明天的太阳。打开了收音机，里面的新闻还是那么绝望。我试图等待着商人的到来，我可以用一切的东西去换一瓶药，但是商人没等到，等到了我们的邻居。邻居说他们住在离这里不远的地方，说既然成为了邻居，就给我们送了些礼物。他们给了我五颗蔬菜，各位想象不到这有多么贵重，一颗蔬菜的价值等于两块生食。我很感动，但是只是送来的食物并没有任何作用，我们必须救回马克。这天晚上我去到了超市，抱着必死的决心，但是超市的士兵早已经不在了，我也发现整个超市只剩下了木材与零件。这时我才想通，原来士兵们经过这里将食品药物取走之后早就逃之夭夭了。第十一天，马克死了，只剩下了厨师与长跑选手，我与他们已经没有道德底线了。我只是觉得在这个时候能让自己活下来才是最重要的。我去到了另一个小屋，这里有许多的绷带和食物，我没有犹豫，全部收入囊中。房屋的主人看到了我，但是他没有开枪之前，我用刀将他杀害了。家中的女主人也持枪走了出来，即便她求我不要杀她，我也没有丝毫的犹豫。他们身上的物资，我在废墟搜垃圾搜一个月都不会搜到。就在我准备去里屋寻觅的时候，楼上又有人冲了下来，开枪、射击，一系列程序宛若机器。他们的儿子从楼上倒了下来。我突然明白了什么，他们是一家三口，在乱世中抱团求生的一家三口，而我将他们全都杀死了。我没有继续玩下去了，我退出了游戏。我又想起了游戏开头的那句话，在现代战争中，你只能像家畜一样毫无意义的死去。就在我震惊于自己犯下了何等蠢事的时候，我觉察到这些事情会在现实中发生，并且只会更加残忍。这就是战争，这就是平民的战争。当我们玩起战地等游戏时，我们在枪林弹雨中肆意射击，享受枪械带给我们的快感，但其实在每场战争中都存在着手无寸铁的平民，他们的生活就如这款游戏所说，比惨烈程度相较于正面战场都有过之而无不及。战争是否会泯灭人性？其实也不然，在游戏中我们可以看到邻居会将食物不求回报地赠予我们，在现代战争中也会有善的一面，只不过在这里恶的放大让人措手不及。即便你想要像邻居一样不求罪恶地度过这段时期，但玩着玩着你就会抛弃当时的想法，反正我都偷东西了，反正已经是犯罪了，反正他们也抢了我们，反正我想活下去。这一切的反正将我们心中的恶无限地放大。这次我们选的角色有三名，放在平常生活中他们都是成功者，有频繁上镜的明星厨师，有获得奥运冠军的运动员，有战功赫赫的消防员，但是一旦战争发生，他们的光环立马不复存在。开发商也就是想用这样的玩法来拷问人性深处的阴暗面。在和平年代出生的我们，对于战争更多的是在影视作品与文字作品中，我们无法体会战争的残酷，反战标志甚至已经成为了潮牌的标志。没有经历过战争，我们没有对战争的恐惧，而战争游戏只会让玩家体验畅快杀敌的快感。这是我的战争立意在了战争游戏的反面，
他抛弃了硝烟弥漫的战场，将视角放在了满目疮痍的城市以及苟活在这里艰难求生的人们。 Steam 商店页面中有这样一条评论：最后战争结束了，没有人知道你身上背了几条人命，做过什么丧尽天良的事情，你又继续活了下去，戴上了正义的面具活了下去，恭喜你赢了游戏。但你战争后真的会开心地活下去吗？每一次打死、捅死、砍死、枪杀每一个人的画面都在你脑中浮现，你甚至有时候会想，为什么你这种人偏偏活了下来？如果那时候有人把你杀死了，你甚至会感到庆幸吧。你现在还有大把年华到老死，每天过着这样压抑的生活，你时常会想，究竟是这样整天背着现在这样活下来了好，还是在当时没有压力的死去了好呢？感谢我们生在了和平年代，否则我不希望我们在残酷的战争中唯一能做的就是在墙上刻下那句